县议员夏曼马德能质询指出，去年天平台风造成兰屿出现严重灾害，政府赶紧修建，并在去年在东青村新建预拌水泥厂，但是当地的居民仍有疑虑，认为县府没有做好沟通的角色。这个预拌厂固定污染源许可证，这是谁同意的？有疑虑啊，我们的乡亲们有疑虑啊，他们不是要反对，是你的诚意不够。因为兰屿地区没有一个合法的预拌厂，所以我们一定要在因为施工而做的预拌厂。夏曼马德能又指出，居民并不是反对预拌厂的新建，是因为县府没有做好沟通，也没有召开社区会议，而且连他是当地选出的县议员也未获尊重，整个设置的过程根本就是本末倒置。如果说是很完整的一个沟通的话，我们县政府主导的开会应该是你。县政府，你应该是做窗口来去知会我。是，但有一点跟你抱歉，就是有时候我们去的时间，因为天后的关系。一般水泥厂的新建土地提供是兰屿乡公所，经过土审会同意才设置，当地县议员也未获通知，居民有抱怨而向议员反映。不过由于兰屿重建不能等，还是会如常新建。不过议员痛批台东县政府处理不够周延，要求下次别再犯。记者 Gulius Kazavian 台东县议会采访报道。